孩子就这样毁了。现在你我真的这样对不起孩子。哎呀，你别你这样救不了孩子，我跟你说，真的，我们是真的是一点点办法都没有啊。镜头前的一对夫妻哭得泣不成声，只因他们年仅9岁的女儿潇潇被2条大型犬疯狂撕咬，身上的伤口多达60多处，而且头皮都被撕裂了。事情发生在2018年5月13号，当天刚好是星期天，2个同学来到家里跟潇潇一起玩，随后就去了家附近的一处古城玩耍。到了5点40几分的时候，潇潇的奶奶就接到电话说孩子被狗给咬了，但孩子具体是在哪里出事的她也不知道。当时是狗主人开车来告诉他们的，说孩子被咬得很严重，已经被120送到医院去了。随后就接着潇潇的奶奶去了医院。然而孩子出了这么大的事，远在广州打工的潇潇父母还是第2天才知道女儿出事。潇潇的爸爸说女儿被咬的当天，潇潇奶奶害怕他们担心就没告诉他们，直到孩子伤势严重之后才通知了他们夫妻俩。回来看到女儿被伤成这样，夫妻俩万分心疼。潇潇的母亲说他们赶回来之后看了医生拍的照片，简直就惨不忍睹，整个头皮全部撕裂。从诊断报告上看到孩子头皮撕脱伤，全身皮肤多处撕裂伤，左耳廓撕裂伤，全身皮肤多处擦伤，而伤口主要集中在头部和臀部。小孩说咬他的时候感觉骨头都痛，咯嘣咯嘣的响。当时2只狗，一只狗咬脑袋，一只狗咬屁股。是2只狗，他说。从潇潇的主治医生那里了解到，潇潇是5月13号下午被咬伤的，可是送到山西省儿童医院时已经是晚上10点多。手术从5月14号凌晨1点开始，一直持续到早上7点多钟。经过7个多小时的手术，潇潇才转危为安，可是身上却留下了60多处伤口。除了这一身伤之外，潇潇说的话更是让父母心痛不已。孩子说，我当时说，他说，他说他要装死，他说可能我装死这2只狗就不会咬我，他那样讲。可是到最后他就即便在那儿一动不动，这2只狗还在撕咬他，撕咬他。潇潇的父母说，孩子在出事之前学习成绩非常好，尤其是2条大辫子更是十分的显眼。可自从被狗咬伤之后，孩子的长发被剃光了，性格也有了很大的变化，尤其是听到狗这个字就特别的害怕，就连家里养的小狗也说回去之后就全部扔掉，不想再看到狗的任何东西。可让人奇怪的是，潇潇怎么就会被狗咬伤呢？躺在病床上的潇潇说，当时他和3个小伙伴在一起，当他走到一处拐角时，离2条狗还有10几米远，谁知道2条狗就跑过来咬他，他根本没有去招惹这2条狗。在潇潇的家里，奶奶拿出了潇潇所有的奖状。潇潇的奶奶说，孩子的成绩一直都是班里的第1，老师和同学都很喜欢他。作为每天陪伴孩子的爷爷奶奶也并不知道潇潇是怎么被狗咬伤的。为了还原真相，孩子的舅舅和大伯调取了事发时的监控视频。我们接着往下看。小孩说咬他的时候感觉骨头都痛，咯嘣咯嘣的响。当时2只狗，一只狗咬脑袋，一只狗咬屁股。是2只狗，他说。9岁女孩潇潇被2条大型犬疯狂撕咬，导致头皮被撕裂，全身多达60多处伤口。事后潇潇的家人调取了事发时的监控，从监控中看到2018年5月13号下午5点13分，2女1男带着2条未拴绳的大型犬进入了监控范围内。5点32分，同一个摄像头拍摄到一个小女孩在前面跑，2只大型犬在后面追。经过确认，视频中的小女孩就是潇潇。而在同一时间，另一个摄像头也拍摄到潇潇在前面跑，后面跟着2只大型犬。不仅如此，路边的2条狗也跟着追了上去。潇潇的那条长辫子尤为显眼，也就是2秒钟的时间，潇潇跑进了监控盲区内。而接下来所发生的事情更是让人难以想象。潇潇在进入盲区5分钟之后，5点37分，另一个摄像头拍摄到狗的女主人前来找狗。当她看到潇潇已经被狗咬伤之后，马上就把潇潇抱了出来。可就算是这样，那2只大型犬还是跟着潇潇不肯撒口。哎呦，还有呢哈，还有。就是正把头皮撕坏了是吧？他这里边都撕咬一会儿了啊。狗主人再次把潇潇抱了起来。从监控视频中不难看出，此时的潇潇已经伤势严重。为了不让2条狗再次撕咬潇潇，狗主人将潇潇抱到了墙角处，用身体挡住了它。可即使是这样，2条狗还是追着不放。这个时候潇潇还有知觉，还能靠着墙站在狗主人身后。大概过来半分钟，一名身穿蓝衣服的男子骑着自行车过来了，而那2只大型犬也被赶走了。据了解，事发地就在一处古城里，是当地正在开发的一处商业区。由于潇潇的家距离这里只有10多分钟的路程，所以在放假的时候，他会经常到这里来玩耍。当时潇潇是和小伙伴来这里玩耍的，没想到遇到了这样的意外。随后潇潇的家人也带着媒体来到了事发时的监控盲区。潇潇的大伯分析，潇潇当时应该是走投无路了，才会躲在这个拐角处，而监控视频刚好拍摄不到这里。在监控视频中看到，当时狗主人把潇潇抱到墙角处时，也有好心人上来帮忙。之后也是这位好心人给潇潇的奶奶打了电话。好心人李女士说，当她赶到现场时，潇潇已经伤势很重。之后她和其他的邻居将潇潇抱回了自己的家里，因为怕孩子被狗咬伤之后中风，而且孩子身上已经衣衫不整，就把潇潇放在了床上，端来了肥皂水清洗部分伤口。当时潇潇还有意识，说屁股很疼。之后李女士询问了潇潇家人的电话后，赶紧给潇潇的奶奶打了电话。李女士说，其实这里的流浪狗数量并不多，可自从出了这件事之后，周围的商户都人心惶惶。那么对于这件事，狗主人又是什么态度呢？
我们继续往下看。他说他要装死，他说可能我装死这两只狗就不会咬我。可是到最后，即便在那儿一动不动，这两只狗还在撕咬他。9岁女孩被2条大型犬疯狂撕咬，头皮撕裂，全身60多处伤口，心里留下严重阴影。听到狗这个字都非常的害怕。狗为什么会疯狂撕咬女孩潇潇？又为什么会出现在古城商业街？对此，狗主人郭女士说，这2条狗是他们捡回来的，养了2个多月的时间，之前都没有出现过攻击人咬人的情况。平时都是她和家人带着2条狗出来遛，平时都没有拴绳，也没有对其控制。这2条狗是阿拉斯加犬，平时就养在村里的院子里。在古城里面，他们开了一家饭店，所以他们才会把这2条狗带到古城来。上班的时候就再把2条狗送回去。当天来到了古城的时候，郭女士说他们确实没有给狗拴绳，出了这样的事，责任确实该他们承担。当天他们发现狗不见了之后，就第一时间出来找，紧接着就出现了监控视频中的一幕。然后我就看见了，然后看见我就过去把狗撵开，然后把孩子抱起来，就一直喊救命啊救命啊。然后我们不是3个人出去找狗的，然后还有一个人他骑着自行车嘛，他就过去了，我也不知道他听见我喊还是什么，他就过去了。郭女士说她当时看到潇潇满身是血，就赶紧拨打了120急救电话。可是由于县城的医疗水平有限，郭女士夫妻2人又把潇潇送到了长治市的医院。医生会诊之后说能够处理，但会留下疤痕。为了让孩子得到最好的治疗，身上不留下疤痕，郭女士说他们夫妻2人又租车把潇潇送到了山西省儿童医院。与此同时，他们的家人也将潇潇的奶奶和大伯接上，一起赶往了太原。从孩子被咬到转院到山西儿童医院，这里面所有的费用都是郭女士夫妻俩支付的，整个手术的过程也全程陪同。为了陪伴孩子，郭女士说她在儿童医院附近给潇潇的家人租了房子。潇潇的父母让郭女士夫妻俩写一份保证书，保证把孩子看好。郭女士夫妻俩拒绝了，因为他们根本保证不了，因为就连医生都保证不了能把孩子恢复完好。郭女士说，在此之前他们双方一直都沟通得很好，自从他们夫妻2人回来之后，双方的沟通出现了问题。我说下午最迟明天早上给你钱，然后那天中午星期2中午他说如果实在不行咱们走法律程序，然后我回了他个好。然后第2天还是那天下午，他给我媳妇打电话说你是不是不准备打钱了？然后我接过来电话，我说咱们不是走法律程序吗？我说到时候法院判多少钱我给你，我1分钱不会少给你。然后他妈说好，你要承认就行。郭女士的丈夫说是潇潇的母亲先提出要走法律程序，但不知道为什么现在潇潇的家人认为是他们不管潇潇的后期治疗。郭女士的丈夫说一开始他们就没想过不负责任，说了孩子的所有医药费他们都会出，身上的伤先不说，孩子脸部的伤会全部恢复好，孩子保险报的钱自己也1分钱不会要。哪知道潇潇的家人发了视频在网上，导致他们夫妻俩被很多人辱骂。郭女士夫妻俩拿出了自己的态度，潇潇的家人也表示那就走法律途径，法院判多少就是多少，事情到这里也就结束了。最后提醒大家遛狗一定要拴绳，不要让这样的惨剧再发生，做到文明遛狗。那么对于这件事大家有什么看法呢？